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现在进入秋季，天气呢比较干燥，整个人呢就开始燥起来。有的人呢感觉鼻子干啊，眼睛干呀，然后连嘴巴都是干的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一定要去润燥。润燥呢，一个就是调我们的肺，另外一个大家秋季呢可以吃一些白色的食物，百合，然后银耳、竹髓，还有那个雪梨，都可以这些。另外一个，有些人干咳嗽的或者嗓子痒的家人们，可以来去做我们的肺部的疏通，就是拍打我们的锁骨外侧。外侧这个地方是云府，然后而且是我们肺经从这地方要经过的位置，我们去来刺激和疏通呢，同时呢把肺经给它通了。肺经通了以后呢，对于我们润肺调肺的问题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首先找到锁骨，锁骨呢也找到外侧这个位置。那就用手掌呢去拍打就可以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先用手去按一按，按一按，看看你这个地方堵不堵。有些人这个地方是非常堵的，而且非常的紧，用手按的时候呢是干什么？是非常的痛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轻轻的先去揉开，对自己呢要好一点，慢慢的去让自己的方法呢，然后作用在你身上，又舒服又有效，对吧？你明明很疼，你去拍的时候呢，它更疼。那我们可以先用手按一按，然后揉一揉，把它揉到慢慢通了以后，你再去拍，你就会很舒服。好，那我们揉完了以后呢，就拍。拍多少呢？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多拍一拍。你因为是调理你的鼻子干啊、眼睛干啊这些问题呢，那我们可以拍到100次以上。你这可以这样轻轻的拍300次。这个拍呢，拍通以后呢，对于我们肺气啊是非常好的，可以增强肺气。如果说你感觉到气不足，然后你这样慢慢的、轻轻的拍个300次以上，你自己能得到明显的改善。这是左侧，左侧拍完了以后呢，拍右侧也是一样，先找到你的锁骨，好，锁骨外侧，还是先按一按。要是很疼的家人们，先揉一揉，轻轻的去揉。好，揉完了以后呢，没有那么疼了，就去拍。拍的力度呢适中，让自己能承受最好。慢慢去拍。那你把这2个拍完以后，哎，这个地方都通了。那你随着来说，你的干的眼睛干、鼻子干，包括咳嗽啊、不舒服这些问题呢，都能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在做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今天为大家讲一讲调理我们胃痛、胃寒、胃胀、胃不舒服的方法。调理我们的胃呢，一定要去保养。首先呢，是少吃冰的、冷的，以及油炸的、油腻的，还有一些刺激性的食物，对我们的胃呢都是有比较伤害的。那我们要调理呢，要花一些功夫和时间去保养它，去好好的去调整。我今天教大家的这个方法呢，特别的简单，你一看就会了。然后坚持去做呢，对于我们的胃呢是一个调养，是非常好的。首先把我们的手搓热，搓热了以后呢，放在你的肚脐上方4寸的位置，把手掌放在这里。好，双手可以叠加，男生的左手在上面，女生右手在上面就可以。放在这里以后呢，然后手可以往上，就是往上、往下、往上、往下，这样去轻轻的震动它。坐在这里也可以啊，好，轻轻的躺在床上也行，慢慢去震动。一般情况下，你把手搓热以后呢，放在这里，基本上很快你这个位置就发热。这个热呢，大部分情况是一直持续的，越来越热，或者是保持一个温度，就温温的，就可以在这里放着就可以。当然，有的人呢，可能体比较寒，手呢比较冰凉，放在这里慢慢变凉了。变凉的家人们，不热的你就再搓热，再搓热再去放。要是一直热的就不用动了。另外一个不热，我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就是刚刚说的上下去这样晃动。你一震动呢，很快就会热了。频率呢不需要太快，保持一个节奏，慢慢去做，让自己舒服是最好的。好，这个是上下，当然你也可以前后，就是往内慢慢按下去，松出来，这样都可以。这2个方法你自己喜欢哪个都可以，一个是这样上，一个是往里往外，就是往下压，放松这样。
好，大家选择哪一个都可以，然后把它去做。一般情况下做到什么？做到你这个地方发热，热了以后呢，往肚子上小腹走啊，往腰两侧走，往上面走，这是最好的。最好你能做到热透进去，往胃里走，然后到后腰，整个身体都发热，这是我们做到。但是呢，需要时间。有的人胃比较寒，摸到这个地方冰冰凉的呢，刚开始一做个几分钟，不光是不热，而且从肚子里面往外这样呼呼的要冒凉风啊，然后手都是冰凉的，这种情况要坚持，一直把你胃的这些寒气全部都给它松动排出体外，那你慢慢的才会发热。那我们最终要做到什么？做到你整个身体一做，整个腹部的身体全部都是发热的，那是最好的。好，这个方法呢给大家讲清楚了，大家一定要按我说的认真的去做，认真的去体会。这个方法对于大家调理胃呢是非常好的，尤其是胃胀、胃痛、胃寒的家人们一定要坚持去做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可以在下方评论，或者是你的身体有问题呢没有得到的解决，也可以私信老师寻求方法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我们来讲一讲锻炼我们手指的方法。有的人留言说手指呢僵硬，早上起来以后呢手握拳都是僵硬的，还有一些呢手指发麻，手指关节不灵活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自己除了锻炼手指的以外，还要注意干什么？锻炼你的颈椎。另外一个就是要注意的是保护身体不要受凉，就是少吃凉的，少吃冰的，少吹冷风。当你的手出现僵硬，包括麻呀、木呀，这都是说明你的手第一个受凉受多了。好，那我们怎么做呢？一个是锻炼我们的双手，看到吧？锻炼你的五指，把你的手呢，然后对着前面，然后手往前这样去做，伸出去，收回来，再来伸出去，收回来。这个就是说把我们的肩膀和你的手臂全部都给它一起去锻炼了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锻炼尽量的是做一个动作能锻炼你身体的部位比较多，或者是身体的关节比较多的，这样的锻炼方法是非常好的。这个方法呢特别简单，但是你的手呢做一做呢，就会感觉到，哎，这个手做不动了，就是越来越僵了。这越来越僵了以后呢，不用担心，你就能做多少就做多少。好，站在这里放松，然后手抬到胸前，然后窝在一起，不用窝太紧啊，窝在一起这样弹出去，收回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每天这样轻轻松松的去做。当然，你走路的时候也可以做，边散步边去做这个动作都可以。每天每个手呢做100次。有的人不光是手指酸了，手臂都是酸的，不用担心，坚持练习，循序渐进的来。如果你做不了100次呢，可以少做一点，比如做个几十下，慢慢的去做吧，一天增加一点，慢慢的你都会做到100次，甚至越来越多。好，早上起来手僵的呀，或者手发木的家人们，就练习这个方法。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我们肺的。像有一些人经常感觉到肺气不足啊，尤其是现在有些人感觉到肺上长了一些小结节、小囊囊，包括肺部舒服的家人们，我们都可以平常的、日常的自己给自己呢来去调理调理、保养保养。那我们坚持去做呢，可能你这些问题呢就会迎刃而解。好，下面呢大家来认真的跟我来学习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大家可以点赞收藏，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或者朋友。因为现在我们的肺呢，是需要好好的保养和调养的。就2个动作，第一个呢就是用手呢推我们的肺经，第二个呢是拍肘窝。这2个动作呢非常的好用。好，下面我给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站在这里做，也可以坐在这里，这2个姿势呢都行。
坐在这里的话，坐好，把你的手呢自然的放下来，这个手呢放到我们的大腿上面或者膝盖这个位置。你放下来以后呢，你这个地方，哎，它是不是很自然的就放松了？那我们在放松的情况下，你去推，你就很容易就给它疏通开了。好，放好，然后从我们的锁骨这个位置，锁骨外侧，好，与我们肩膀这个地方开始，从这个位置，大家一定要看清楚，是锁骨外侧这个位置开始往下。好，把你的大拇指翘起来，大拇指这样画一条线，哎，正好过来，从这个地方开始推，手放怎么放？手不是这样放，也不是这样放，而是你的小拇指的外侧，好，放好立起来，好，这样来从这个位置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样去推，6、7。你在推的过程中呢，你感觉到，哎，这个地方慢慢的就开始发热了，然后感觉到慢慢的就通了。但你推到感觉有疼痛的地方，可以稍微多推一推，按压一下，多推一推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大家可以做100次。做的太少了，它其实作用也有，但是不是很明显。我们既然给自己调理，让自己的肺变好，让自己的不受痛苦啊，那我们就多做一点。好，大家对自己的身体调理一定要干什么？我常给大家讲的，要花时间，花功夫。如果说你手上的功夫厉害，你花的时间就短，你做的次数就少一点。比如我给你推个几十次、20次、30次，那顶你自己推个100次，因为我手上有功夫啊，我知道怎么推，让它很快就开了。好，咱们统一大家推100次。好，推完了以后呢，再抬抬，这个手臂呢是很轻松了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感觉两个是不一样的。大家做到这里呢，一定要试一试，看看是不是张老师说的那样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步。第二步呢，就是拍我们的肘窝。一般情况下，你把这第一步推完呢，你就会感觉到，哎，你这个位置呢，肺啊这个地方感觉到很轻松，呼吸呢也感觉舒服。如果嗓子里面再有痰啊，然后不舒服的，哎，会感觉到更加的轻松。好，这是第一步做，第二步就是拍肘窝。拍肘窝呢，我们可以把手也可以这样放着，或者伸出来就行，这样去用你的空心掌也可以，我说实掌也行，根据自己喜欢用哪一个就选哪一个。好，这样去给它1、2，拍的时候呢，力度要适中，力度适中，慢慢的去拍。我们不需要用很大的力，你使很大的力气去拍一下，可能打在表皮上透不进去。我们把手放松，手腕、手臂全放松，这样1、2，这轻轻的就透进去了。然后你这样慢慢的，不用太大力，慢慢的去拍，一下一下。这个什么？你这个力气一定是有力还有气，这个气呢就慢慢的透进去。拍打呢可以拍多少？拍49下，也可以拍100次，根据自己的情况。好，把这个拍完以后呢，再试一试，两个胳膊呢，感觉又不一样了，这个更加的明显了。好，做完左侧呢，右侧一定也要做，还是从我们的锁骨外侧这样去推，手放好，立起来，推100次，放松，就很自然，很放松，自己也不累。然后呼吸也不喘，这样的话你的调理呢效果才会更好。好，有肺结节的或者是肺不好的、咳嗽啊、嗓子不舒服、有痰的家人们，就按这2步去做。好，推完第一步、第二步拍。好，这个调肺的方法2步走教给大家了。大家学会了以后呢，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私信张老师。也可以在下面评论，一定要关注我，别把我搞丢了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呢，我为大家讲的是调理我们的胃呢，像你的胃不舒服啊、胃痛啊、胃胀呀、胃酸呀，还有一些人呢，吃完了一点东西就感觉到在这里顶着，有的人甚至往上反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都要去好好的养一养你的胃了。
脾胃呢是我们的后天之本，是生气血的，它来消化我们的食物，把食物中的水谷精微生成气血，运送到我们的全身。当你的脾胃不好了，脾胃变差了，那整个人的身体呢肯定会出问题。我们有一句话叫讲，这个人还能不能给他调理好，就看看他有没有胃气。如果没有胃气，那你这个人呢问题就很难调理；有胃气就很容易调理。无胃气则亡，得胃气的则生，就是这样来。那我们要调理好我们的胃，调理好我们的脾，怎么做呢？遇到上面这些胀啊、痛啊、不舒服啊这些问题，我们来给大家讲一个特别简单的方法，就是把你的大腿前侧这个地方呢全部给它疏通开。大腿前侧呢有我们的胃经经过的这一段，我们去来用手可以掌根可以先推一下，推一下呢，看看你这个大腿前面哪个地方是堵的，哪个位置呢是痛的。我们的重点是把你堵的位置、痛的位置给它疏通开，痛则不通，通则不痛，我们一定要疏通开。好，如果你现在胃正不舒服或者正在难受的，那就赶快去疏通大腿这里，先做一侧，然后再做另外一侧。好，我们先做左侧，先用手呢轻轻的推一推，这样推呢是为了找一找你哪个地方堵，这个地方有没有疼痛点，把你经络上面的堵着的，然后呢疼痛点给它疏通开，它就能帮你快速的调理。好，先推个几遍，自己定，做个8、9遍都可以。你觉得做几遍舒服，你就做几遍。好，推完了以后呢，我们也找到疼痛点了，我们可以在疼的地方呢，用手呢可以轻的给它多按一按。好，按揉通开。好，有的人呢特别的堵，那我们轻轻的一按就疼，那你力度呢慢慢的适中，慢慢的加力。好，也可以这样用点力去给它做。胃不舒服的家人们，那你做这个动作做的时候呢，就开始有一些怎么样，感觉到胃开始蠕动了，越做越舒服。一直做了以后呢，有的人会打嗝，你做到打嗝，说明你做到位了。把嗝一打，你整个人就会好了。特别是胃寒的，做到打嗝，来继续推。一般情况下，大家再做个3、5分钟，你的效果呢才会更加的明显。好，把疼痛点多给它重点做一做。像我这推的，它没有什么疼的。好，把你的左侧做完了以后呢，要做右侧，也是一样的。好，大家先跟着老师去用手来做。在你用手做的过程中呢，同时呢，把你的手呢也是进行了一个锻炼。推下去，疼痛点，好，两个都推，推的整个人去干什么？胃蠕动，你感觉不舒服呢，越推胃越舒服。在看视频的家人们，有现在胃不舒服的，抓紧时间跟着老师来一起。那我们两个腿同时做可不可以？可以的。好，两个手这样去推。你的胃不舒服呢，是需要每天去给它推一推保养的，比如每天推个3、5分钟，你会越来越好。身体是需要靠养的，我们不能说，哎呀，老师我就做这一次，以后就不做了，那你的胃还是不好，对不对？要是你的胃现在特别的难受，或者是疼啊、想吐啊这种情况，那我们可以把你的腿呢这个位置多推一推，推个15分钟左右，然后推到一直这个地方变舒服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急的时候呢，缓解我们的问题。那我们平时呢是保养3、5分钟就够了，我们就这样不用太大力去保养。这个方法呢给大家讲的比较多，也比较啰嗦，希望大家认真听，因为你把这个学会了，它可以帮助你养你的胃，胃养好了，你的身体很多问题就慢慢的变好了。这个方法真的很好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学会了的家人们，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也可以私信我，
或者是在下面评论。好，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教一个坐在这里调气的方法。气不足呢，会导致你失眠多梦，还有人的气短，感觉容易疲劳，早上刚起来，还没到中午呢，就整个人呢非常的疲劳，天天昏昏沉沉的，那与我们的气不足有关系。气足了，那你的身体才会好，气足了，你的气血才会好。下面呢，跟着老师一起来认真的学习，可以把这个视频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。首先呢，我们找一个凳子，然后呢身体坐好，把双脚呢往前伸一点，把你的膝盖不要弯90度，然后大于90度即可以。然后整个腿放松，身体保持正直放松的坐好就可以，整个人最舒服，不要歪歪扭扭啊。坐正，坐正了以后呢，把我们的手慢慢的落下来，放在你的大腿根这个位置。好，放好。先调整呼吸，可以把舌尖抵上颚，放松。吸气，鼻子吸，吸气，肚子向内收。呼气的时候，肚子向外鼓，一定要记好。吸气，肚子向内收。气吸满，肚子也收紧了。呼气，肚子向外鼓。气呼完，肚子也鼓出来了。大家一定要把这些记好啊。好，来，我们下面看手上的动作。肚子吸气，这都学会了。好，吸气内收，呼气向外鼓放松，气往下沉。好，配合手，来吸气，手掌慢慢往上拖，边吸边拖。好，拖到我们的锁骨这里啊，放松，自然拖到上来就可以，大概锁骨平齐的位置。好，气吸满，稍微停顿一下，呼气，手翻掌，慢慢的往下按。呼，鼻吸鼻呼，舌尖一直抵上颚。好，再来走，吸气。呼气，好，再来吸气，呼气，好，吸气，一次比一次的缓慢、匀速、深长，呼。一吸一呼是一次，我们来练习9次就可以。你每天起来以后呢，坐在凳子上或者坐在床边，然后练个9次就行。这一般情况下，对于我们站在这里不舒服啊，或者想坐能练习的家人们是非常好的。好，大家练完以后呢，整个人呢就感觉神清气爽，气也足了。我们在练的过程中呢，呼吸的口里面会有就是口水，叫津液。这个津液呢，不要吐出去。我们有了，尤其是早上起来空腹练习的，把这个津液干什么？吞到我们的肚子里。有津液就吞进去，可以用舌头搅一下。搅完了以后呢，分3口吞进去。好，它一个可以帮助我们阳胃，另外一个吞进去以后呢，可以入肾，来帮助我们强肾，增强你的肾气。当肾气足了，你的气会更加的足。这个方法呢，大家去练习。一般情况下，你要坚持半个月，你会得到很明显的改变。有的人可能快2、3天就能感受得到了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包括你的收获，可以在下方评论和老师讲，也可以私信老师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我们手脚冰凉。怕冷，晚上睡觉呢，躺在床上暖不热被窝，而且呢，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好觉，失眠多梦的这个方法呢，特别的简单。你跟着我学习呢，听一遍，跟着练一遍，你就会做了。你坚持去做呢，效果呢是非常好的。
好，我为大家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坐在这里练习，也可以躺在床上去练习。做这个动作呢，我们要把你的双手搓热，手搓热以后呢，我们放在你的肚脐下方。肚脐下方这个地方呢，有我们的气海关元。关元它的作用呢是很大的，它听名字就是关嘛，元是我们的元气，关着我们的元气，对吧？那我们这个位置还叫丹田，丹田呢是气比较足的地方，再加上气海。总之来说呢，我们把手放到这个位置，让它气呢去给它调动起来。调动起来以后呢，它可以来润养你的全身。那我怎么样去调动呢？把手放好，可以上下，就是往上一点放下去，上下的推，这样。一般情况下，你做个30秒或者1分钟，你就感觉到从你的骶骨、后背这个地方开始发热，慢慢的是往你头上走，慢慢的全身呢都会热，这样去做。有些人呢体寒比较严重，刚开始做呢可能不会发热，但是呢有些人感觉到全身冷，越做越冷，这个不要停，一定要坚持去做，把你身体的寒气呢全部都给它排出来，排到身体以外呢，那你就是身体就变得越来越暖和了。好，这是上下，当然我们左右的话也可以，就是左右推也行。一般情况下，上下你往那一躺，上下做是比较舒服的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坐在这里上下也可以。那我们还有一个办法怎么做呢？就是往内按一下放松，就是你把它手挤一下放松，挤一下放松，这样往内，然后这样去看震动。这个往内震动呢，它也是非常好用。你这个轻轻一震动呢，它直接可以穿透到你的后背的骶骨这里，那直接的把我们整个气呢都调动了，气调动起来，然后去往你全身的循环。一般情况下做一会儿，哎，整个人还是跟刚刚我说的一样，全身发热呀，手脚都是暖暖的，都是非常好。好，如果说你有怕冷啊，躺在床上怎么都睡不着，睡觉睡不踏实的，把这个在睡前做一做，做个3-5分钟，或者做到全身暖暖的。做完了以后呢，那你一个晚上都是非常的热乎，那你睡觉呢睡得特别好，睡觉好了，那你整个人的精神状态也是非常好的。这个动作呢非常简单，所有人都可以练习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可以私信张老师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。今天给大家讲的这个方法呢，可以调理好你的膝关节的疼痛、膝盖的问题，以及你上下楼膝盖疼。那我们先来看一看大家的膝盖呢都会遇到什么问题。一般情况下，过了40多岁以后呢，有的人感觉到膝盖就不舒服。如果说年轻的时候呢做的运动比较多，或者是不注意保养膝盖，那膝盖也会出现疼痛。那我们的膝盖呢，一般情况下就会前面这个髌骨下面这2个窝会痛，有的人是内侧痛，有的人是外侧这个脚，要么就是后面这个窝里面痛，基本上是这样。有的人走路呢，咔咔的响，还有的人是上楼疼痛，下楼不痛，还有一些家人们是下楼痛，上楼不痛。有的人膝盖痛呢，走路走不远，走个200-300米呢就要休息。我说的这些情况呢，大家认真听，看看你有没有符合你的，你就来跟我学习下面这个方法，帮助你呢来去调理好，让我们的膝盖呢去调。如果你的膝盖现在没有问题，你到了40多岁以后呢，也要认真听一听。这个方法学会了，我们可以日常的去做一做，来保养好我们的膝盖，让它不疼痛，让它不生病，让它一直保持你的膝盖特别的健壮，特别的好。好，大家认真听啊！我张老师教你这个方法呢，是用你自己的双手呢
给自己来把膝盖调理好。好，认真看，认真听。先用我们的双手呢，围绕你的膝盖周围，用你的食指或者中指都可以，大拇指也行，去点按一下，看看你的膝盖哪里疼痛。好，我们找到疼痛点，先不去管，先知道就行，不管这一周啊，或者是后面都可以。好，那我们知道了膝盖哪个地方痛了，我们等一下要重点去做它。前面呢要做准备工作，怎么做呢？把手搓热，搓热以后呢，手不能太高。好，前面呢要做准备工作，准备工作怎么做呢？把手搓热，搓热以后呢，把手呢放在你的髌骨，哎，两个手放在这里，干什么？去这个上下的推它，推它，轻轻的去做。你的手搓热了，一般情况下你往这一放，推它的时候呢，哎，就感觉到这个地方特别的热乎，而且这个热呢向里渗透。像老师的手呢一直都是热的，那我把手往这一放，我不推，它的热也很热，而且呢就很快就透到我整个膝盖就是热的。有机会的家人们可以线下见到老师，可以体会一下。因为我经常的去做手法，也经常的给别人去调理，所以呢，我这放在这里，我的手就很热，然后呢就可以把这个地方很快的就热了。你们的手呢没有那么快，那我们就靠时间多搓一搓，搓着搓着，哎，这个地方热了，慢慢往里渗透，好，透到整个膝盖都热了以后呢，我们再做什么？我们再来搓前面，前面这个地方一定要搓。有人说老师，这个地方是一个髌骨，是骨头，我不搓是不是可以？是骨头也要搓。好，这样一定要把它搓热。好，搓完热了以后呢，那是不是整个膝盖都热了？那我们干什么？这样转圈，先往外，对吧？转多少自己定，你可以做个49次，49圈，也可以做100圈都行。哎，转圈，我们往外面转完了以后呢，来往里也是一样，转个49圈或者100圈都可以。好，这样做完以后，哎，整个这个膝盖全部都是热的。那我们后面还要再做什么？再来把你的膝盖窝去给它拍一拍，膝盖窝把腿伸直，伸直这样去拍它。这个拍打的力度要适中，这个窝一定要多拍。如果你这个窝里面有结节、有包块，捏着不管硬的还是软的，一定要给它拍开。好，平时我们保养呢，拍个49次或者100次就可以，多拍这个窝。拍完了以后呢，哎，这个膝盖就已经特别轻松了。你再来看你刚刚疼痛点是不是减轻了30%、50%，有的人甚至做了减轻60%。好，那我们最后呢，再找到这个疼痛点，不管这里疼还是这里疼，我们找到以后呢，用手大拇指也好，掌根也好，压在上面来轻轻的按揉就可以，轻轻按揉，或者用手轻轻的拍打，膝盖都给它拍。这几个步骤呢，我给大家讲的都很清楚了。这是我们的腿疼、膝盖疼，我们去给它做好。如果说你另外一侧也要做，有人说老师，我就一侧疼，是不是要做2侧？对，你一侧疼的先做不疼的那一侧，再做疼的那一侧，对吧？先做健侧，再做患侧。记住2侧都要做。如果说你平时不疼，你也可以按老师的教的这个方法去这样前后推，对吧？这样推，推完了以后转圈，然后揉。每天看电视的时候或者没事了坐在那地方，就给自己揉个3-5分钟，把膝盖揉得热热的。坚持这样做，对于你的膝盖保养是非常好的。大家呢学了这个方法，去回去试一段时间，看看你的膝盖变化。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，也可以私信张老师。谢谢。